喂？怎么了，吴岩？苏念清，你混蛋！你，你当初为什么不骗我说你爱我？你为什么什么都不说？啊？为什么呀？既然分开了这么久了，你为什么要来找我？你为什么让我心动啊？孙念清，你就不是人！ 你怎么喝这么多酒？旁边有人吗？没有。不是，许倩在,在你们在哪？为什么不告诉你。把电话给许我为什么要让他给你讲电话？你让他接他就接、啊。三五爷，立刻把电话给许倩。马上。 喂，你好，徐小姐，麻烦你把你们现在地址发给我。另外，恳请你务必在我到之前照顾好五言。好的，我知道了。嗯、不对呀、啊，这怎么搞得我跟他下属似的？ 你们喝了多少？也就两瓶啤酒吧。你有车吗？我派车送你回去。不用，一会儿我老公就到了。那等你老公来了以后，我们再走。现在太晚，你一个人不安全。哎，他正好来了，我走了。徐小姐，谢谢你照顾五爷。嗨，他今天这么胡闹，我也有责任。不，不只是今天。 我知道，你一直以来都很照顾他。谢谢你。嗯嗯嗯嗯嗯嗯嗯 嗯，来来嗯，嗯，过来。拿来。嗯嗯来嗯嗯不要。别动。嗯 五爷，早点休息，我们明天再闹，好不好？五爷，把酒瓶给我。我不。要是酒洒下去，黏到身体会很难受；要是瓶子碎了，割到你怎么办？我不是不会弄坏。 好，好，好，那你就抱着。好呀，来抱抱。嗯，你是谁啊？你说我是谁？我怎么知道你是谁啊？但是你肯定想勾引我。这倒是没错。我是苏念青怎么可能？ 你怎么可能苏念清？他才不会这样对我说话，他只会对我好。他会说：“桑无烟，闭嘴！”桑无烟，你走走走开！桑无烟，你不要吵,吵！我哪儿吵？我又没吵。无言。我以后都不对你发脾气了，好不好？ 真的，真的，抱抱。